错了。太快了吧，孙子！今天我们喜提豪车，怎么样？行，咋是吧？就是我还不会开，能坐几个人？我是不，熟了，熟了，坐来熟了。哎，宽敞的里边啊，坐里边很舒服。你坐舒服，但是我驾驶感觉就是。那行，我变啥样？行，很好了吗？很好了吧？嗯啊，都是炸鸡了。我要去看我的小狗狗，走去看看小狗狗。那你说，白事，这么小的狗头下了四个，这一看就是可乐的，可乐就是谁？就在外边守望，都把小狗狗看着我的。哦，我也不敢动它。谁也不能动，这地头有饭眼。但是有点冷，你没穿。人家不都说吗？阴暖腿，狗暖嘴，只要狗嘴不冷哈，它都没有事。哎，能可爱的。我爬起来是亲奶。咋吃肚子疼呗？能饿得吃到里面去了，他们一时间你说一公里呗，这就我能不能动不知道。不能，你不能拐他，你得拿些东西给他补一面，你要一拐他，他以为你要抢他伤害我的，你知道。加管玉多少钱啊？几多？几多？大，多大？哦，几多大呗？这个鱼专门是为我们家的百事荣称为妈妈，给他做个汤下个奶啊。我们做汤的时候一定要把这个黑色的膜给它去掉，不去的话就做它汤特别腥。我跟你说，我就不太喜欢吃这个鱼了。为什么？它太嫩了。不，它做汤很好喝的。对，我光喝鱼汤。热锅倒油少放一点，葱姜爆香，加入生命原石，水开了之后再把它放进去，这样做出来的鱼汤不腥。放入蒜片给它去腥。一丢丢的料酒，盖上盖子，中大火炖20分钟，那时候汤就奶白色奶白色。老三几日不见，你看脸瘦了，皮肤也好了。你是不是减肥？没有。你怎么瘦了？我好撑啊，吃四个鸡蛋，吃了两个面嘛，然后含了骨头汤，含了碗鸡汤。不吃的差不多就行了吧，不够费的活的很。下了5个，奶水供不上哦。我续上。我说这能打鼓的，这几口没有。差点不好意思不用鼓了。弄打鼓的，他会堵鼓，太油了。先吃清淡的。他要再炖一会儿，这汤干嘛？来，老三。什么都没放。吃的啥光菜一样炒，也是炖啥子？弄点吧。一点烟都没放，行，还一口给到四不行吗？这个小赵家你尝尝好吗？今给我吃鱼肉，今天吃吃鱼头，他就是一点烟没加，要再炖一会儿就很好，好吃哈、啊。我发现小狗其实跟人差不多好，哺乳期间食量比较大，而且胃口比较好。好不好吃？好可爱！这个眼睛是黑的，这边带到白杠，赶紧给它放回去，不然白蛇会生气的。看他有点没吃饱，然后又弄了一个煎饼放在这边，等下次来的时候再把这边铺一块。刚刚下完狗说他其实还是比较排斥我的，会喊会叫，现在我来这边他就很温顺的看着我。要睡觉。但是这四个狗没有名字，大家帮忙想个名字吧。4只小狗，我也不知道是公的还是母的，分不清，现在也不敢看，因为他不让碰啊。然后今天视频到这里哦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